咳嗽带血丝是什么原因引起的？如闻医生特邀专家史弘洋，西安交通大学第二附属医院呼吸与危重症医学科副主任医师。我们在门诊经常会碰到患者来说自己痰中带血，这种情况我们首先要看一下患者有没有咽喉部的病变，比如说有的患者他有病毒或者细菌感染引起的咽喉的炎症，如果说这个时候他咽喉部充血，他剧烈咳嗽的时候，可能就会出现痰中带血丝的情况。还有我们呼吸系统的一些疾病，像咱们现在见到的肺癌呀，或者支气管扩张呀，或者肺结核的病人，包括咱们的目前发病率比较高的肺栓塞的病人，他可能也会出现痰中带血丝的这种情况。所以呢，我们可能就需要给他做进一步的检查，比如说我们可能会给他做一个 CT， 然后很多情况下我们还会建议患者做支气管镜检查，来明确他肺部病变的原因。